好，各位网友，大家好。为大家展示的是这个法兰克福 RCM82蓝点的机器那已经改装成这个蓝牙主机我们为大家展示这个音色上面这一台手机我们已经连线了，直接做播放。男孩为了他彻夜排队，半年的积蓄买了门票一对。我唱得他心醉，我唱得他心碎。3年的感情，一封信就要收回。他记得月台汽笛声声在催，播我的歌陪着人们流泪。嘿嘿嘿，陪人们流泪。好，我们看整个同步性都非常好。那我们试一下油门有没有这个浪声好，我们油门加油。好，第二次。好，整个加油都声音都非常的干净好，看整个同步性都非常的一致他不听电话，夜夜听歌睡。好，展示到这边，好，谢谢各位的观赏。